接着要跟各位介绍的观念叫做平均速度与平均速率。这个我们刚才看过了，两台车子，第一个问题，这两个车子运动一样吗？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一个很均匀，一个不均匀，对不对？可是，如果你带进这个公式里，位距除以时间，那你两个算出来结果有没有一样？两个还是算出来结果有没有一样？有啊，为什么有一样？因为它的位移怎样？一样嘛，它的时间也怎样？一样。它位移一样，时间一样，就算结果就会一样。可是两个明明就是不一样的运动啊，那怎么会算出来结果叫做一样呢？因为我们算出来是什么东西啊？那叫做平均速度。就是平均值啦、啊、我假设你是在做等速度运动，很均匀的走，那么你就会在这么多的时间之内走了这么远，走了这么多的位移，所以你中间管不管？不管了、啊，位移是管什么？位移是管开始跟结束，对不对？计时几秒也是开始跟结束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只管开始跟结束，但你中间的忽快忽慢，我会管吗？不管嘛，所以我算的结果会怎样？一样嘛，我们的平均速度是一样的，所以平均速度的意思就是说，我把你当作你在做等速度运动，均匀的这样走，那你就会在这么多时间之内走这么大的位移。至于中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完全不理它，不管它，这叫做平均速度。所以因为我们算出来的是平均速度，就是 delta t delta s 这样，所以两个答案是相同的。就是一段时间内的快慢，但是它就是这段时间，所以它能不能表示，比如说你是一秒钟到五秒钟平均值这么大，那你能不能知道三秒钟多快？不能，我不晓得三秒钟多快。这个三秒钟有多快呢？叫做瞬时，那个瞬间，那个瞬时速度有多快？那么简称叫速度，也就是说物理上面平常所称的速度指的是所谓的瞬时速度。可是呢，我们国中生不会算，瞬时。好，如果我做等速度运动，那就表示我随时随地的速度都怎样？一样。因此，平均跟瞬时就会怎样？一样大。所以，如果我做等速度运动，我的平均速度也就是我的瞬时速度，也就是我的瞬时速度。这就是我们国中生处理的方法之一。我刚跟你讲过了，因为数学能力的关系，国中生基本上不会算瞬时速度。那如果万一考卷上需要我求瞬怎么办？其中一个方法就是用平均代替瞬时，因为我是等速度运动，所以平均速度就是瞬时速度。要按错，那我们国中生就是做那个平均值 ，delta t delta x。花多少时间，有多大位移，就是跟各位介绍平均速度跟瞬时速度，希望观念上你能够了解。